陶晶莹的首场大型演唱会4号完美落幕，等了28年，终于实现这个梦想。不仅台下歌迷们超感动，陶子姐更是一个不小心就会触动到泪腺。因为我觉得就是很多妈妈歌手，事实上有很大一段时间，我们离那个梦想好像越来越远，然后你甚至有一阵子会觉得我可能没办法完成这个梦想，但是。就我们还是努力的做到了，然后也不后悔带小孩啦，小孩真的很可爱的，只是真的要花去很多的体力跟时间，然后终于办了这场演唱会，然后是我小孩看得懂。妈妈办演唱会当然要全家出动力挺喽，老公李丽人更是上台为她弹吉他伴奏，这帅度连桃子姐都直呼根本恐流欧巴。不过对于老公的表现，桃子姐有话要说啦。李恩哥最好回家再好好练一下吉他，因为未来会麻烦他更多首歌，非常满意啊，他太敬业了，你知道我都不好意思睡觉呢，因为我每次说可以睡觉了，他说我要去练吉他，然后就下去练，他练到半夜3点呢，自己默默练，然后一边喝闷酒。就一直在。而这次桃子姐也带大家重温了许多1999年经典歌曲，让大家感动到数度哽咽。尤其是唱到张雨生的《天天想你》，连桃子姐都爆料，彩排时还唱到爆哭。如果他还在，我们这演唱会有多精彩，他一定会来当我的嘉宾。然后，我们其实那时候在学校度过很多就是钻研音乐的时光，我觉得有太多的回忆，然后也觉得人生无常，为什么要把它带走，然后要不然今天有更多可以玩的，然后我知道他也一定很想开大型巡回演唱会，所以如果将来我有机会，我要把他的歌带到每一个演唱会。桃子姐最棒啦，我们就一起期待桃子姐的公蛋咯。